有趣的是，狒狒和猛的生活之地常常重合，这因为沼泽是一个绿洲，像磁石一样吸引着许多种类的动物。狒狒睡在高高的树上，但在树下睡觉的猛醒来的时候，常常发现有狒狒与他们作伴。非洲猛的生性特别好奇，他们不仅总想要调查了解周围的环境，他们也同样总想要调查了解其他的动物。哺乳期的雌猛除了自己的孩子以外，它还会给其他饥饿的婴儿喂奶，成活的幼儿越多，对他们家族的好处就越大。狒狒也希望家庭成员的数量多，监测危险的眼睛、耳朵和鼻子越多越好。突然，狒狒发出了一声惊叫，其实只不过来了一个象群。大象从来不欺负像猛和狒狒这样的小动物，可是今天大象的行为有些反常。到底猛干了什么样的事情，使大象做出如此强烈的反应呢？事实上，很可能是狒狒刚才虚惊一场的大叫。幼猛现在已经五周大了，大到足以跟着猛群去沼泽地里寻找食物。幼猛的外出。